重视人生，成就生命。生命电视与您一同拥抱生命，迎向未来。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让你们问一个，让你们要有一个核心概念，这是你们前瞻最需要的。会不会想要的太多，需要的不多？会不会不是那么需要的，而我以自我感认为它好需要？会不会根本不需要的，不是目标，不是快乐的目标的，我却被别人影响而误认为是快乐目标？会不会是一个怎么样获得快乐跟安稳的心更重要，而不是到底外在哪一个是快乐那么重要？外在哪一种是快乐？金钱是快乐？不一定。有时候有苦难言，有金钱更是苦。为什么？让你更是难以过一般的生活，特别是那个富豪之家，大门深深深几许的那种豪贵之家。所以豪贵之家不是你快乐的来源，那么金钱的堆砌也不一定是你快乐的来源。你要去找到你心中那个够柔软的那一块，那一块是会被感动到的，而且那眼光不只是自己，而有别人，心中有别人，那个别人的存在会让你觉得你的一切都可以为他而存在。这不是一个男朋友或者一个老公，不是这个意思的，是你生命当中有一份懂得为别人，这个做基础，你去做任何事都会有意义。哪怕就在家里相夫教子，那个教子非常有意义。古代呢，不要讲古代，民国初年有一位大师叫做印光大师，他就说了，他说人类优良的历史都掌握在女人手上。一个优秀的男子顶天立地的背后，铁定少不了一位有眼光、有心量、有善巧的母亲。所以连相夫教子都变成是一件你贡献给人间最大的恩德。你要这样想。所以不要以为我会劝你们去什么去出家，我不关乎我的事，我才不会这种想法。虽然出家太好了啊，是这样，我很乐意大家出家，但是完全不是我这演讲的目的。我的意思是那个东西。那个东西是你可能往前一路走下去毫不担忧的根本。你内心里头你没有恐惧，没有遗憾，也没有看不起自己的任何可能。当然了，在佛教更深刻的修行当中，它还不止这些了，但这个是根本，会让你的人生不会心中只有自己。当心中只有自己的时候，一切的起伏你完全跟他起起伏伏。我告诉诸位，这就是《大爱道经》上所讲的烦恼无限多，种类无限多，生成的内涵也无限大，因为你只有自己。当渐渐的能够感知别人的存在跟你的价值，或者你的努力，或者你的生命运作越来越能够因为你自己的努力而对别人有一定程度的协助的时候，你甚至于会知道，哪怕你协助的是一个坏人，然后不是协助他做坏事的，比如说啦，有医生那个病人来的时候，他说这个是江南大盗，不要医他。医生说不，就是一个人，他在痛的时候我必须医他，这是医生该做的。至于他好人不坏人，坏人要不要抓，要不要关，要不要怎么样，那是法院的事，警察的事，就有点这种意思。你内在的这个价值产生了，我们的学校就是缺乏这个。
从小到大只给你考试的作为目标，知识的给予没有意义，没有一个生命意义的连结。我说过，人家呢，我不是崇洋啊，我说德国他在意的是他的人民每一个人找到自己生命的具体方向，那个还不是我说的内在的恻隐之心、慈悲之念、为大众而生而活下去的这么高的目标哦，它只是一个我适合做什么工作这样而已，人家就从大小一就开始寻找了。我们呢？所以诸位，我们 delay 了好久了。今天这个话我是语重心长，我对年轻人都一再的诱导一个概念，找到自己的生命内在里头的目标。那么我不是说不在意现实，但是你如果找到一个更强大的目标，那就要超越现实。如果那个目标还不是那么个强大 OK 的，那么要顾虑到现实的比例性原则。怎么讲？比如说啦，我的能力能够跟一个我母亲选出来的媳妇儿相处，那我就全部交给她。我的能力可以，那就这样。我的能力还不可以，那可能我就会这样讲，一定要怎么样或怎么样，身高要多少，体重要多少，以内我就标准多一点 ，OK 的，不要勉强自己。但是，属于婚姻这件事情。这是比喻了哈，我没有说一定，就属于婚姻这个事情，我自己清楚明白，我观察到了这个，我自己清楚明白，它不会只有我的关系。我如果那个时候我就说，爹娘，你 shut up， 我的老婆我自己娶，你不一定真正快乐，因为我够聪明，我观察到了，我观察到说，他最终也会跟我爹娘有关。不是他们要求我要这样观察，是我自己会觉得要观察。就这样，所以诸位啊，选择自己生命的目标，到底完全依照自己的标准，还是依照一个生命更高的标准？我只能够说，你要学会用更高的标准来选择自己的目标。但是不尽然，每一个人都找到一个很圣性的那么高的标准。这个时候，你就要依照一个比例性的原则。也就是没有哪一种你人生的那种前瞻的期望的目标呢，是完全只有依靠你自己的，不考虑周边的，很难。为什么？因为我们是社会性的生命体，我们不可能完全依照这样，但是可以在比例当中尽量的朝向你想要的那个方向，那抓不死的。只有你看到了那个最终的真理的时候，那么你这个时候就要造反了。为什么？因为一般人没有走到那么极致，他就可能走不到那么极端的方式去。极端不坏啊，就比如说释迦佛，他找到他生命的那个很前瞻的目标，也就是解决生老病死，那么他就做得很绝了。那么你没有这个目标，那你就不能做那么绝。听懂意思吗？听懂意思吗？你没有去山上打虎，你干嘛拿那只大枪干什么呢？那你就按照你想要的方式。但是无论如何，他都不会断然的不考虑周边，啊，也不会完全的不考虑自己，他是两者之间在取平衡的。啊，我说过文成公主，她变成挂在忠烈祠，那就完全没自己，这样子你也快乐不起来，你生的小孩，你看到他也不太快乐。因为那不叫爱的结晶，那叫牺牲的结果，懂的意思吗？那这样的话，他要爱下去也很不容易。我曾经听过一个妈妈跟我讲，她说：“妈，她说跟我师父，真的虎毒不食子吗？”我知道她来问什么。我说：“从生物学上来看，虎毒是食子的；从父母的关系因缘来看，母亲不必然就爱儿女。”他就哭了。最后的事情是怎么样？他是告诉我，他结了婚之后，他才发现他还有另外更爱的人。我说我知道，天下苦命的人很多，你不过是这一类人当中的之一。
但是你得接受，因为你认为的那个爱在远方的花园最美最芬芳，等到走近的时候才知道狗屎满地，懂吗？不要望远不看近。我知道你现在这种想法在你来讲千真万确，在师父来讲再看一阵子你就知道了。过了两年，他在 LINE 里头，他在 Facebook 里头找到我，找到师父了。他就跟我讲，很谢谢师父这句话，我现在能够接受我的丈夫，而且我很感恩他，我也学佛，我也皈依了。我说对呀，恭喜你，你看好危险了。感情会迷惑人，因为太以自己为主观了，了解吗？所以不要认为做自己就这么伟大，你那个做自己刚好害死自己。我说过，做自己就是远方的花园漂亮，我讨厌眼前的杂草，可是走到远方去狗屎一堆，原来比那个更糟，比我眼前拥有的更糟。你不会感恩现在的因缘，而只望着不可能的过去跟不可能的对象，你这个是什么叫做人生呢？但今天我们的教育没办法让你有更深层的态度来看待眼前因缘之下自己所拥有的，包括你的爹娘、你的家庭，还有你的婚姻，太多了。我们学不会这样，那是因为我们没有足够的智慧转变、解释、看透他的因缘。这又是前瞻的另外一个意义，也就是在一切苦难当中，我们相信他有因果，他有理由。我们要不首先第一步就是能够接受那是我的因果，我不应该哀哀叹叹。第二，我应该理解这是我修行提升我内在的机会。一个不爱的人在那里，你当然会觉得哦，我不爱那种感觉。问题是你要知道 你有没有试着去爱过他，爱过这个事情，或者喜欢过这个工作过。你觉得老的上班就是好讨厌啊，那个猪头老板、机车老板在那里，你觉得好讨厌。你有没有真正学着去爱过这个工作？或者是这样想，老板在那里辛劳的把工作拿回来，他也很辛劳啊。那你跟他是共同体，你有没有想过这个事情？还是你只是随顺世间的说法，老板跟员工永远是对立的，是这样吗？这些是一个学佛的人可以转念，可以用感恩，可以用一个更加一体的方式，自他换的方式来思考这个问题。这些都是你要比一般人更加前瞻的，看在表面之后你要去看到，这才叫前瞻。不是说未来 我怎么做投资叫前瞻，我说过这个题目的意义不是这样。所以佛法告诉你的前瞻，不是让你搞小聪明，比别人先找到机会去赚钱去得利益，不是，而是比别人看多到背现象背后的真理。什么样的真理？因缘果报的真理。没有因缘，你们不会变成儿女夫妻、兄弟姐妹；没有因缘，你不会在那里假逃咯上班，不会这样。那既然有因有缘，没有所谓的因缘一定都好或一定都不好的，不好的是过去有带因，现在也过去有因，现在也有缘。过去的因就是过去你跟他就不好嘛，那就是仇人见面分外眼红，当然是不舒服了。那再加上你自己，每一个人都有我执啊，啊我执，你讲话我不相信，他讲话你不相信，你讲话他不相信，就是杠起来。过去缘就不好，现在个人有我执，那你当然两三下子那就相处不来了。你觉得这只是一个员工跟你的关系，同事同学跟你的关系而已？不，夫妻也会，儿女也会，父母之间的关系也会有善缘有恶缘，有顺缘有逆缘。当我知道这些都是我自己做的做来的时候，你就知道了。那我要把逆缘转顺缘，我要把恶缘转善缘，我要把染缘转净缘，我要这样转。这就是看到事情表面那个纠结背后的意思，这叫前瞻。往前到看到它背后去，一个有为的年轻人，他对待生命要有这个能耐，你就有抗压力，你就有觉照力，
你就勇于去面对一般人看起来那个表面的不合理，你就会甘之如饴，并且寻找方法去超越，因为黑龙是有因果的嘛，有因果的嘛，而且这种因果都是怎样，不会没理由降临在我身上的嘛。你要这样想，当这样子的时候，你为什么遇到这个人这么倒霉？遇到这个人每天睡觉都打呼，特别是我快失眠，他一躺下去就打呼，分明在对我宣告痛苦，那就是你有跟他有缘了。这一类的情况你要拥有。一个年轻人优秀不在于学识跟社会的什么工作，优秀在内在这种生命的品质，这种品质带领你走向自利跟利他，走向哪怕是家庭啦、工作啦、事业啦、自我认知啦、自我完成啦等等，都会带着你走向一个你清楚的方向，跟能够接受的方向。这当中有一个是有一个概念，还要再跟大家最后做结论，然后我希望可以给你们问个问题，就是说，你听懂这些话，如果你觉得他应该可以这样做，然后觉得好不错、哦，然后你就说你要这样做了，是吧？错，你做不来。为什么做不来？不是你不愿意，我们的自私，跟我们的习惯，我们的爱恨太久了。叶朗，那个人明明是你该学习超越的，可是你过去跟他爱恨太久，或者我这个人天性就是爱恨分明、是非分明，搞了个半天呢。你即便懂师父说的这样子，哎，自他患，给予慈悲，为他人着想，这种生命的善的品质，但做不到啊。我为什么要这样？他对我这么坏，我为什么要对他好？你就脾气来了，是不是？还有，我怎么可能做一个人家的太太，眼睁睁的闻到我先生身上怪异的香味？他到底跟哪个女人乱来？这简直是千刀万剁的痛苦啊！师父，我怎么可能在这件事情上安然而过，对吧？我知道那可能有因果，但这种因果合理吗？比如说你会这样，这种看起来极为不合理，或者造成你根本无法接受、承担得了的那种现实，看起来你毫无过失，你是受害者，千真万确，你是受害者。这时候又怎么办？要不就你做不来，要不就你是明显的受害者。那么师父，你刚刚讲的要为对方着想，要有慈悲，生命当中除了真理毫无心无旁骛以外，很多事情可以跟周边相互配合，但这些原因我在受伤啊，那怎么办啊？我知道师父你说的要观察因果，然后呢，这是我过去所受的，可是我现在太痛苦了，痛苦都活不下去了，你可是叫我怎么办？有没有这种可能？有，生命就是这么苦，有这可能就发生了。那你要怎么想？你要这样想，是的，好辛苦，我真的快活不下去了。内心里头要告诉自己，最后这句话是未来你还可以再学的，我今天不能再讲，但我必须留这个尾巴给你，将来你遇到了，你听懂我这话，你去选择你的生活生命，你不要以为你没事了，你会遇到我说的这类事，你扛不过来，你面对不了，你明明知道这是有因果，你还是受不了。真的，我告诉你，那个会整个人跌在那里，会快发疯一样。如果真的有发生了，你一定会听到师父跟你讲说：“恭喜，你长大了。”但真的会跳楼，当然不能真跳楼了，就是感觉到好痛苦，对不对？这个时候，你就要仰赖智慧生命的绝招。当然有人去找上帝，有人去找阿拉，有人去找他的神尊，那么佛教徒我个人会找在这生命当中跟我一样经历过的佛。佛者觉也，觉悟者，他的大慈悲心跟智慧会为我点出一条走下去的路。我们的业感因缘当中啊，
业的因缘当中，我们有可能承受不了那个能耐，那个外在的打击，这个时候我就必须要真心的呼唤佛的慈光加倍。因为什么呢？因为佛不对，对一切众生都平等的爱护跟加持，他不会让你没有因果的，好像用一个上帝的方式把你的恶一手拔掉，但他却会让你在痛苦当中得到智慧，在懦弱当中翻转出勇气，在无知当中翻转出认知智慧出来，在那个很我执的痛苦当中却转出一种慈悲。他不是替你拔掉什么，但是他替你照亮你内心里本来就有的觉性，那是佛也有你也有，你呼唤他就是呼唤内在的觉性，这就叫佛法，觉悟之法。这个呢，它不是信仰意义而已，它是一个可操作的意义啊。那么这样子呢，才能够在前瞻往外看，往背事情的背后看，不叫外了，就往事情的背后去看，看到它的因果痛苦，你还不能承担的时候，你返回来，你会找到内心的支撑力量。那么这个就是师父呢，希望你们做的只有两件事：看到事物背后的真，事物背后的真理。那看到了之后，随顺那样子的真理，你能够去走向你的人生。过程当中有痛苦，懂得回到内心里来，呼唤内在的觉性，你我都有。他只是暂时的睡觉而已。那么这个呢，以上啊所说啊，啊是我要给年轻人的一个怎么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启示。这种启示呢，我希望你能够一辈子去思考它。那当然了，最后就是来这里参加呢，希望诸位呢不要太拘束。我个人看法是，带着一个探寻的意涵啊，那么好奇的心，那么来参加这剩下的明天的这样的活动啊。我当然希望说这样子的活动未来能够每一个寒暑假都办，暑假甚至可以办两梯次，那么时间甚至可以拉长一点，让他呢，让这样子的一个年轻人的一个互相认识啊，也认识内在，能够完成啊。这个活动呢，真正师父的意义是找到内在，找到内在，这种内在是你内自己可以看得到的。那么师父为什么会这么在意这样事情？因为这就是所谓觉悟之法的核心，觉就是佛，佛就是觉，所以内在的觉悟。年轻人如果是内在的觉悟的话，那我做一个师父的这个年过半百的人呢，就怎么样，就觉得哎，人类有希望。人类到底最终有没有希望呢？我也不好预测。但是呢，在我们手上，我们希望年轻人是一切的社会基础根本。没有了年轻人，这个社会就没有了几乎一切哦，是这样子。好，那所以呢，诸位你就知道，最终是了解到师父对诸位的爱护跟什么呢？期望之意。好，不论你们未来怎么样。我们或许再也没见面的机会了，说不定啊，因为你可能你忙你的了。但是呢，这种自我的期望，有这么一个师父，哪怕你们任何人的名字我都不认得，那是我仍然有这样的期望，这是基于对你们、对生命的一种很深很深的信仰。信仰什么？信仰诸位都有佛性，在某个意义上。我只是一个开发者，或者是起那个钥匙的人，希望这次起开这个钥匙，你能够把你内在的佛性奉献出来，发扬出来，完成自己，那么也帮忙贡献别人啊。这就是佛教讲的很官方的话，叫做自利利他啊。好，以上讲到这里来啊。那么我们来回向一下啊，回向呢，先发四弘誓愿，就大愿力啊，跟着我念啊，众生无边誓愿度，众生无边誓愿
烦恼无尽誓愿断，法门无量誓愿学，佛道无上誓愿成，智归于佛，当愿众生体解大道，发无上心，智归于法，当愿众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智归一生，当愿众生同理大众，一切无碍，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那好，请放掌哈，还没有结束。你们是不是有要动作？那如果说外面下雨，那我开放问题。那你说刚刚不是回向了吗？你看人家电影不是这样吗？都已经结束了，还有说还有花絮哦，不要离开。是这个意思，那我们就来加个花絮，代表我是遵照要求的。但是呢，如果现在今天临时变化，我可以大家问一些问题。如果有问题的，你们可以请问，问问题。刚刚所听的，或者是你本来就带着问题，那你想要请问，问题就没有限制啊，你可以想要问什么都可以。哎，同学有没有问题？用写的也可以的，用写的也可以。有没有什么问题？有没有问题？没关系，谁都可以问问题。问题没有什么好坏，也没有什么幼稚不幼稚的。你们再怎么问都不会是幼稚的问题啊！要记得。有没有问题？好，这里有一个同学，这里有一位同学。就放在那，到时候给同学传就好，一边放一台，这样就好了。好，传过去。欢迎大家问问题啊。师父阿弥陀佛。今天演讲很精彩。谢谢。就是之前有一个，就是跟我年龄相仿的同学，就是他也是很难得有。就跟在座同学一样有接触佛教，那他之前有问我过，就是曾经有没有信仰的同学，就是跟他说，就是对于他有这种信仰抱持着怀疑，那原因是他觉得是因为他的个性太懦弱，然后才会寻求就是精神的寄托，可是他觉得他不是只是这样，但是还不知道怎么去解释。哦，你的问题很核心呢，你的问题很核心。这特别，你知道最近台湾有一个被有一个宗教组织，还被内政部定义了，就是注册叫做什么？叫做飞天意大利面神教，飞天意大利面神教，它还有 logo。他还有礼拜对象，叫做意大利面，能飞的意大利面。你知道这是一个很对宗教信仰这种心灵活动的一种很反讽的一个集团。这集团发生在欧洲，全世界只有三个国家把它认定为是叫宗教，咱们台湾又是其中一个，也是亚洲的第一个，看搞不好又是最后一个。你要知道宗教信仰是什么，我们华人文化特别有你听到的这种同学的疑问。我们华人文化里头很强调的就是儒家，儒家我没有说不好，但是儒家里头因为他们太在意现世，他们的核心就是中恕之道，很好，很对，也很 OK。那么讲内圣外王，修道的过程当中，修内修的过程当中讲格物致知，